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稳定音响 YouTube 频道，我是 Eason。那今天很开心为大家开箱介绍的是我们 B&W 全新第5代的无线蓝牙喇叭哦。要开始介绍之前，我们先开始讲有关于这个无线蓝牙喇叭的一个起源哦。Zipline 它是从2007年开始的他们的第1代的蓝牙喇叭。那要说起蓝牙喇叭之前，在过去以往这种商品是非常的少。对一个传统音响大厂哦，英国 B&W 这样的一个老厂的音响品牌，它也跟世界算是快速的一个接轨哦。那推出了这个 Zipline 的第1代，在2007年来到了2022年。历经了第5代，那在对比之前的这样的产品哦，历经了这样5代的改良啊，那全新的无线蓝牙喇叭，它到底有什么样的新的一些技术？今天呢，我们就为大家来介绍。在过去呢，贾伯斯推出这个 iPod 的时候，它就有对应到我们的第1代齐柏林飞船。那目前呢，已经全面都是从我们的手机来连接我们新1代的齐柏林。那齐柏林这样一个无线蓝牙喇叭，其实是架构在一个无线的技术之下。那过去我们会比较依赖这种蓝牙的技术，但是呢，以目前新1代的齐柏林，它是采用 AirPlay 2的这种技术。其实说到底呢，它就是一个多视的概念。在 AirPlay 第1代刚推出的时候，其实是非常的方便使用。那在齐柏林的这个第2代、第3代上面也开始放入这个 AirPlay 的技术。那Eason个人觉得，其实 AirPlay 它算是一个相当方便，而且在整个操作的页面上，我们在手机使用音乐的时候非常的直觉、方便、简便。所以在整体来讲的话，蓝牙其实在操作上，其实它有点对点的这种关联的问题哦。所以在连接的使用上，我觉得相对起来 AirPlay 是相当的快速、便捷以及直觉上面的操作。那在新1代的 Zipline 的技术这个部分呢，我是觉得整体来讲的话，它采用的方式还是沿用它过去的5个单体的部分哦，包括2个高音单体以及2个中音单体以及中间的1个低音单体。那其实呢，这一代里面呢，它也是大量的采用6系列的高音单体的，就是退偶式的高音，以及它的中音单体采用了这种无弦边的 FST 的这种无弦边的中音单体。即便在它的这种无线蓝牙的技术，它还是沿用它自家的本身优良血统的这些单元放置在它的齐柏林上。那其实，在过去我们看其他品牌上那齐柏林它已经历经了第5代，有点就是经典不败的概念。那我觉得齐柏林飞船它是一个非常的可以算是说适应在我们的小型空间也好，或者是在你的书房，或者是一个咖啡厅，甚至一个开放性的空间。齐柏林它为什么再一次的推出这样的一款经典型的一个复刻呢？说认真的，这个齐柏林飞船在全世界卖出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量整体来讲呢，蓝牙来到了5.0的技术，驱动也来到了240瓦的这种总体功率，然后再加上它使用的全新的这些高音及中音单体的部分。最后呢，我们再谈到它的一些外形的部分那外形的部分其实它就是源自于这种飞船的概念，把它发想出来。所以这一代呢，你有看到下面它的灯有一个蓝色的这种小夜灯看起来还蛮有质感的，而且灯可以透过我们的 APP 去做一些设定，整个操作上面也会延续以往的操作界面那在整个设定的页面上，它还是需要一些 APP 一开始的一些设定。那最大的特色，我觉得就是它在声音的部分这一代我觉得它的低频的部分非常的饱满。那在中频的部分，整个厚实度，整个声音人声的厚实度上也非常的厚实了。高音的解析跟细节的部分，B&W品牌一向都是它的专长在整个高音的清亮度、透明度跟解析意义上这个都是在业界都是属于标杆的等级。简单讲，经典的东西它就是会不断的复刻。那也在重复的告诉大家，就是说，本身虽然这家英国 B&W 这家厂它是一个传统的老厂历经了60年历史，但是也不断的在跟现代的年轻人，或者是说现代的这些科技的产品做一个对接那即便在推出这样比较算是平价的商品，照顾到我们这些全世界喜欢音乐的朋友，不再让他觉得是说你要拥有这个英国 B&W 这样一个品牌不再是高不可攀所以也是算是说把自家的一些技术都移植到这个
新的一代的齐柏林身上哦，结合我们现在的这些无线的技术，然后再加上原厂调教出来的声音哦。最后呢，Eason跟大家分享一些操作上面的小技巧。除了本身Zipline 它 B&W 提供专门的 APP 来操作，包括可以调整它的高低音，或者是说它前面的这个灯，还有一些蓝牙的一些设定。另外的部分，我觉得在 Apple TV， 如果观众朋友有人家里使用 Apple TV 的那这个部分它是 AirPlay 2， 它的概念就可以透过我们的 Apple TV 的这个快捷键去连接到我们的飞传的这个无线蓝牙喇叭。那这个部分是还蛮方便、蛮实用的。就是如果说你是家中是智慧型电视，或者是三星的这样的电视，那 Apple TV 它本身有提供这样的一个 AirPlay 2的技术，那就可以无线丢给我们的齐柏林飞船，相当的方便好用。这边也是可以提供给我们消费者做一个参考。以上是Eason在这边的分享。